我和小雪一起回来了，正好那一天我们回去他家里的时候，他弟弟没有在，他弟弟是在这边打工的，没有想到他在这边，弟弟这几天在这边工作，黑乎乎的，他弟弟16岁了，正好今天有空带着他弟弟来一起来这边吃个老婆火锅，他这边还是算比较便宜的。一个人的话是26块钱，随便吃，想吃多少吃多少。上面是烤，下面的话是煮。他们用的是那种煤炭，在望乡那边的人家用的是那种气儿啊。好吃吗？好吃吗？塞吧，塞，来给，我们喝一杯。来这边的话是你自己去选，吃多少拿多少。在望乡那边的话是，你要是在望乡那边，你是别人给你拿好的，你只需要坐在桌子上什么都不动就 OK 了。人给你拿好，给你还倒水，给你调料，调好的话拿过来吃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这边小料，这个小料特别好吃。另外的话，他还有给你一小碟这个菜。蒜了，有辣椒了，有那个酸柠檬了，进行调味，特别好吃。吃一个的话，尝一下，味道，它这个味道完全符合国人的一个口味，特别好吃的。赶紧吃起来吧，他们这边小火锅真的很好吃，又便宜又好吃。